哟哟，还有什么？快点干啊！别人了，我不给你扔，你有活干嘛？拿着咱们公司工资，你吃干饭的呀你？不是，快点干！干嘛呢？这是？不是，我给他找点活干嘛？要不然啊，他都失业了。不是，你给我起来说话来，上班呢？你躺着干嘛呢？像什么干什么的？不是，跟你有什么关系啊？跟我有什么关系？ 人家保洁没活吗？啊，你在这丢丢丢的，人家上下天这么热，上下几层楼都要打扫的，你干嘛呢？这是？不是，哎，你管天管地，你还管你姑奶奶我拉屎放屁是不是啊？不是，你还丢是吧？我告诉你啊，来来来，拿过来，你还丢是吧？啊，不是你干什么？你神经病啊？干什么？我跟你说，垃圾就跟垃圾待在一起，还丢吗？我丢怎么了？丢就丢，你丢，丢，丢，还丢是吧？啊？ 不是你是不是有毛病啊？跟你有什么关系？我告诉你啊，不要不尊重别人老总称呼，听见了没有？不是，我告诉你啊，你今天你这么得罪我，你信不信我让我表哥来分分钟让你滚蛋？好，你表哥是吧？今天我就跟你犟到底啊！徐主管，你马上来五楼办公室一趟，你看看你这个部门招的什么人来，过来。 我告诉你啊，就你这个做，干嘛呢？别别，老板，你找我干嘛？什么？干嘛？老板。啊，这是你表妹。啊，这是我表舅姥爷的孙女，我表妹。招进多长时间来了？一个月左右了吧。一个月左右。啊，咋了？你看看他干的什么营生啊？你给他找的什么工作？这是啊，在这躺着给人扔垃圾，现在外面都40多度了啊，保洁在这打扫完一层又一层的，没活干了。 不是你在家里嚣张惯了就得了，在公司你怎么能这样呢？啊，表哥，你招了个什么玩意儿？这是啊？看你给我惹多大祸！还有，他在公司干什么职位？啊，老板是这样的，我表妹啊，她是从国外留学回来的，我给她安排了一个主管，老有能力了。国外留学回来的，受过高等教育的，对不对？嗯，就这样人品啊？不是，下去之后我一定好好教育教育他。还有，他在公司干主管，对不对？在公司有什么业绩？ 哦，有老板，你看，最近咱们公司卖的比较火，那个炫彩可乐裤，那个方案就是我表妹写的。闭嘴！不是你们干嘛呢？我表妹写的，可乐裤的方案是你做的啊？对，老板是我做的。来，你这边来，你过来来。怎么了？你是个保洁，你怎么可能会做方案呢？老板，我是华清大学毕业的，觉得服装设计，所以那个炫彩可乐裤的方案我会写的，是主管让我写的。你确定吗？我确定啊。 我写的，老板，他这瞎说。徐主管，这到底怎么回事啊？什么乱七八糟的，这是。我表妹写的。老板真是我写的，你相信我。我告诉你们啊，这个方案对公司很重要啊。如果撒谎的话，我让你们两个吃不了兜着走啊。你说你做的，对吧？嗯。好，来跟我来办公室，我给你好好算笔账。我告诉你啊，那个炫彩可乐裤的方案就是我表妹写的，知不知道？ 一会儿到老板那儿，什么该说什么不该说，自己心里悠着点，知不知道？我掂量着半天，听见没有？如果说说错一句话啊，腿打折，撕烂你的嘴，打断你的腿，知不知道？走，滚！哼，赶紧给我走！徐主管，老板，我现在已经不是主管了，已经升成经理了。我表妹顶替了我的岗位，她是主管。哦，你现在是经理了，嗯，谁给你办的这个事儿？ 人事部安排的嘛。好，行，这个事儿咱先不说啊。嗯，我问你，刚才那个炫彩可乐裤那个方案的事儿到底怎么回事？这还用说吗？我表妹写的，刚才跟你说了，我表妹是一个人才，海归，可有才了。可有才了。嗯，我看看他那个人品，我就知道什么人，是他做的吗？真是我表妹做的。那他怎么说是他做的？ 哦，老板，我知道了，他就是一个臭保洁，肯定是趁着我表妹那次写饭的时候，他偷偷去扫地，把那个方案偷偷背下来了。我跟你说了好多次了啊，在咱们公司职业不分高低贵贱，只有人品才分三六九等。你再这么说，你给我注意点言辞啊！你是一个领导。哎呀，老板，你管他怎么说，反正事实就是这样。那个保洁偷看我表妹。行了，行了啊，我没有多少时间跟你们浪费在你们身上。我告诉你，这个事儿如果撒谎的话。 是有很严重的后果的啊！哎呀，我会撒谎吗，老板？好，现在是谁做的呢？我现在一试便知。这个炫彩可乐裤呢，我办公室还有一条啊。你们谁给我能把这个卖点细节给我按照方案的内容讲出来，我就知道这个方案是谁做的啊！来，表妹，裤子嘛，嗯，夏天穿的，冬天不能穿。讲，没事，啊、我相信你。来来来来，哎，老板。
这个啊是炫彩可乐裤，哎，这个是66%，这个里头是裤子嘛，冬天能穿，夏天不能穿。来90%几？这么看来。99%，对不起，老板，你们说到的，冬天能穿，夏天不能穿，这个裤子啊，好看。好，夏天穿，冬天不能穿。啊，夏天穿，冬天不能穿，老板。哎，可以可以。讲完了是吧？老板，说的不错吧？我可有才了，表哥。好了，你们两个到后边先休息一下。啊，行。来，你叫什么名字？老板，我叫那个江平。江平是吧？对。是严重性，我也跟你说了啊。这个方案是你做的吗？你能不能拿着方案的牛给我讲出来？闭嘴。老板，我这个方案我不用看我都会讲的。行，你试一下。老板，行，江平，你先到后面休息一下，我处理个事情啊。徐经理，老板，现在应该叫你徐经理是吧？啊，是是是。这个裤子对不对？是你表妹设计的。对呀，我表妹设计。方案是你表妹做的。嗯啊，完了，她给我讲成这样啊！你听见人家江平讲什么了没有啊？哎，老板，是他做的吗？老板，你发这么大火干啥？你看我表妹是主管，她一个保洁，保洁是她部门的，是不是？保洁做的不就是我表妹做的吗？是不是？主管谁承认她是主管了？她是狗屁主管！你看看她都是人品，不管从能力还是从人品，哪样符合我们公司的要求了啊？就是因为她是你表妹，给我搞连带关系，对不对？哎呀，老板，而且这个方案明明是江平做的啊，你为了你表妹的业绩。你冒名顶替，你在我眼皮底下搞冒名顶替啊？是不是就是因为这些钱呀？啊，老板，这不是我表妹刚来，我想给她增点业绩，表现表现嘛，好让你提拔提拔她，是不是？我告诉你，你当我是傻是吧？我提拔她是有要求的，她要有那个本事啊！你想过人家江平没有？饱读诗书这么多年啊，就毁在你们两个手里了，人家的命运就需要你们来改变吗？哎呀，老板，现在这个人才一抓一大把，我表妹是海外留学过来的，也是个人才，你该好好。他这狗屁，我告诉你，从哪游回来的，给我从哪游回去。不是，我公司不需要这种人才啊！我告诉你，你这种见钱眼开的毛病啊，我不是一看你一次两次了啊！不是，我告诉你，君子爱财，咱们要取之有道，知道不知道？你有那个本事可以拿这个钱，你没有这个本事，我告诉你，这个钱你要拿了，你要担责任的。刚进办公室的时候，我就跟你说过，对不对？老板，你我们是公司的领导层，你为了一个臭农村人，这个训我们不值得，员工看起来多没面子呀，是不是？我如果没记错的话，你是大北学校毕业的吧？也是受过高等教育的，对不对？从你嘴里能说出这样的话来？没有农民你吃什么喝什么，没有农民你住什么，你睡大街，没有农民谁生的你啊？那我吃的喝的住的我都掏钱买的呀。行了，这些废话我不想跟你讲了啊。还有在你干主管的时候啊，我就告诉你了，这些基层员工都很不容易，对不对？背井离乡几千公里来到咱们公司打工，上有父母下有孩子，他们需要养家糊口呀。你知不知道这些钱对他们来说有多么重要啊？你也知道他是农村的，对不对？你拿着人家的血汗钱，一家人团团圆圆吃香的喝辣的，你想过人家没有啊？你怎么那么自私呀你？哎呀，农村人过那么多生活干啥呀？他给他这么多钱他花不了。你再这么说我大嘴巴抽你，你信不信啊？我没想到你跟了我这么多年，你竟然是这种人渣。哎呀，老板，我是以后不会了。以后不会了，你觉得会有以后吗？我告诉你，你真的是德不配位了啊。现在我也不想跟你废话了啊，就两件事啊。第一，把这个方案的奖金给我交出来啊，听见了没有？知道了。6点之前交到财务去，然后带上你表妹去人事打上报告，立刻滚蛋，你被开除了。表哥，不是老板，这不行啊！我好歹跟你干了几十年吧，公司这么点的时候我就跟着你，现在公司这么大了，你一脚把我踹了啊！公司上上下下这么多员工都在看着呢，你这样对待一个公司的这个功臣，没有一个人会支持你的。你还敢跟我要求是吧？啊，没有人支持我，我告诉你啊。徐大经理，欲做事儿先做人啊！还有一个道理，人在做呢，天在看，公道自在人心。看你跟在我这么多年的事份上啊，我奉劝你一个事儿啊，出去以后好好做人，好自为之啊！带上你表妹，立刻给我滚蛋。至于有没有人支持我，他们支持谁，我跟你说，大家的眼睛都是雪亮的，滚蛋！行，我看他们呀，谁敢支持？走，表妹，去他的竞争对手公司去，走走，废。
江平，实在是不好意思啊，你说公司有这样的领导让你受委屈了啊，你是一个非常有才华的人，这样这里的10万块钱呢我现在亲自落放到你手里，这是这个方案的奖金啊。谢谢老板。你非常有才能，我们公司一直有一个宗旨，谁让我的员工过不好我就让他不好过，记住了，好好在公司继续发光发热，发挥你的才能，如果做好了以后我告诉你奖金翻倍，我还会给你惊喜，好不好？谢谢老板，我一会努力的。加油啊。加油。